要不然你也给夫君生个大胖小子好不好？那夫君什么时候收拉你啊？嗯，好事成双嘛，等过了年咱们就办事儿。夫君，哎呦，你明知道自己身子不方便还到处乱走，快快快坐下坐下。我不跑来看夫君，夫君还会记得妾身吗？这是怎么说话呢？我都听说了，你家夫人也有了身孕，真是要恭喜夫君呢。这眼看就年上了，家家也都忙了起来，怕是以后也没什么时间跑来看你了。况且这身子也越发明显了，我也不便出门。哦，你放心，既然倾心于你，我就知道自己的身份和你的身份，我是没法进你王家大门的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那孩子怎么办啊？我既然怀了我们的孩子，就一定会把他生下来。我不在乎什么名节，我认命。这太为难你了，小侯爷。见过公主。小侯爷，夫人让您过去商量一下明天祭祖的事宜。你跟他说，我一会儿就去。哎，公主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便打扰。南祖灵犀，关山虽险，乡心不易，不易不易，呜呼！寸草生辉，感恩之意，不易不易，呜呼！修德行善，亲临墓志，凡我王姓。呜呼！与时俱进。来。哎，二郎子，这有灶王爷给咱留的饺子。字条，吃的时候留神馅儿，还有一个。